我们终于来到宜兰，宜兰这里有一个南瓜农场，你看看大大小小各式各样的南瓜哈。哎，因为万圣节的时候，在欧美大家都会拿南瓜来刻南瓜灯。那南瓜长在哪里呢？南瓜农场里的南瓜就长在棚架上，垂挂下来，一颗颗南瓜很可爱。除了刻成南瓜灯装饰，很有万圣节的气氛，其实南瓜烤来吃更美味。烤欧妈妈的东西是什么状况？我们的炸弹南瓜。炸弹南瓜为什么叫炸弹南瓜？因为整颗跟炸弹一样。烤的外皮整个碳化，用夹子剥开，里头金黄色，很鲜艳。怎么会有这样的创意啊？为什么是黑色的？因为不小心烤焦了。没有啦，因为我们这个本身我现在要怎么接下去？导播，本来就故意把它烤焦了。哦，是故意烤焦。对，故意烤焦了。原来是误打误撞把外皮烤焦，结果南瓜肉呈现松软状态，居然有意想不到的美味。哎，这样很好吃。磕南瓜灯，吃南瓜。万圣节各大主题乐园也推出相关活动，有万圣节墓碑镇大游行，还有业者推出只要走过惊魂路，能够不尖叫就送神秘礼物。当然，鬼屋是不能少的。那很可怕，可是也很好玩，很刺激。该归该拐，各种万圣节活动就在万圣节期间群魔乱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